又是阳光明媚的一天啊，刷牙洗脸做早餐吃，刷个牙洗个脸再吃个早餐，然后再喂鸡喂猪喂老鼠喂甲鱼。喂猪，做个早餐吃哈，这是昨天剩饭啊，炒个蛋炒饭早上啊。两个鸭蛋，一点肉，再偷吃两根皮皮的火腿肠。这两头猪啊，长得肥膘肥膘的，现在多吃点啊。可爱，让你呢。还有点肉，啊，就这么点的，还给炒了。我们的饲养员啊，在喂猪喂老鼠。你这样好吗？总得我休息完你再掐嘛。你不影响谁看你啊？看你个葱哈，这葱真漂亮。哎呦，抬我脚了。说远。全是死蜜蜂在里面。哎，开始炒了。早上空气真是好，鸭蛋哈，熟了没？还早着呢。啊，这壳怎么掏出来呀、啊？哎呦！这个剩下的饭啊，拿去炒，那才这个香。好吧，猪啊、老鼠啊之类的都搞好了，卫生也搞好了，你这个饭快熟了吧？啊，今天吃蛋炒饭啊，走吧。开始。你看，一粒一粒的。好柔软啊，这么大的太阳，放你这个毛毛鱼要绝配，要酱。今天天气非常的不好，太阳太大了，好热，燥热。吃完喂鸡哈。看看有没有甲鱼上吊。吃饱喝足了哈，喂鸡去。你看，这八点不到，这么大太阳，赶紧赶紧。是一个非常燥热的天气，把该干的活都干好。太热了。三千佳丽，赶紧来迎接本王。快快快！都下来了。不要急啊！走开走开，到我脚底下，走开！这一包100斤的啊！早上起来扛100斤，就当晨跑了啊！哼。
上喂一包，下午喂两包，就三包。一般都是早上两包，下午两包，要四包。不过现在有酒糟了哈，我们省一包啊，能省则省。早上不给他们吃多了，吃饱了不运动啊，就窝在寂寞睡觉，让他们吃个半饱。你去山上睡觉。早上吃太饱，这酒糟他们都不会吃。好了哈，都没吃饱哈，早上不让他们吃饱了，让他们去运动一下，去山里面找虫子吃。吃太饱了都躲寂寞睡觉去了，下午再稍微多喂一点。上山好热。